乐圈喜怒哀乐，今天喜事先行。娱乐圈的喜莫过于来一名就在老 gay 找到了真爱，宣布下个月就要出嫁，还风骚直播试婚纱，恭喜 Gila 有机食品大行老公，只看剪影那身材就 fit 到爆了，怎样都好过楼来瓜。Oops， 不要再翻人家的旧照片了呢。娱乐圈的怒有一种怒叫做网走冷，在2017年全球华语音乐盛典，夹在身高190的黑人和高老婆雷亚朗的中间，好咯，你们一对咯。王祖朗其实没在怕的了，早早就绑出来了呀，朗这才是真正的小强。不过颁奖礼上，王祖朗就走上小 S 的旧路，被林志玲硬生生拿下来。郭敬明导演变成最萌身高差的男主角，换个角度那才叫经典。好了，这样开心，娱乐圈的乐莫过于满中汉集齐了灿猫女，一同欢庆他41岁生日。人生无常，可以在生日这一天让灿猫女、佘诗曼、满中汉、刘老一、梁静琪、赵家伟、钟丽缇和汤盈盈快乐的相聚，让转战大陆的佘诗曼感叹：真正的友情比爱情美好。和满中汉一样41岁 ，Linkin Park 主唱 Chester Bennington 却在今天代表娱乐圈的爱。爱上的爱，他选择在自己已故好友 Chris Cornell 生日的这一天，和他一样用致意的方式向大家告别。而他在告别前最后在推特分享的是科学家警告人类，在地球上已经制造了70亿吨的塑料垃圾。今天的结束就以 Chester Bennington 一声轻轻的咆哮作为这个周末的开始吧。 Rest in peace, Rocco。